在上一集，我被一个未知的存在而杀死了。Wait, what? 我作为一个专业的漫画玩家，我怎么可以就此认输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来自暗网的 Minecraft。在上一集，我突然间就死掉了。那我通过你们的评论，我学会了一些事情。我听说在晚上的时候，都有一定的几率会死掉的。我去山洞找钻石，同时我要带着一张床，天黑的时候就睡觉。那样的话，我就不会在山洞里面找到一大堆的资源，然后死掉吧。我想要看看我能玩到去多远的，我看看我能不能去到下界，能不能去到末地，甚至把末影龙给打败。如果你们还没看上一集的话，记得去看一下哦。你阻止不了我的乱马先生，我是听评论这样说的，有一个像乱马这样的存在，他会一直弄我的。OK， 猪肉也烧好了，来出发。我全部食物我都带完出门了，这一次肯定不能再死了。总而言之，时不时拿那张床出来睡觉就对了。然后我试试看找回我去的那个山洞，不知道在哪里了。我是，你在哪里看着我吗，乱马先生？ What？ 我有看到一个评论告诉我，他会给玩家跳脸的。如果你不知道什么是跳脸的话，跳脸就是它会出现在我屏幕的面前吓我一跳。它真的会跳脸吗？我连看都看不到它嘞。我想要放弃找回原本的那个山洞了，我找不回了。这很奇怪耶，我明明记得在我家附近的。这难道也是乱马造成的？Oh my god！ 哎，这边有箱子吗？有来过吗？这个，哎，有一个金的头盔，打火石，这个金镐子还有经验修补的呢，不错。Let's go！ 然后我可以睡觉了吗？哎，直接睡觉，我看你怎么杀我，就一直睡觉，一直睡觉嘛，不要给他天黑就好了。哦，好像是这里啊，各位，我终于找到了。啊，我认得这个山洞啊。我没有记错的话，我就是从这一边下去，然后找到钻石那些的。但是我已经没有期待我可以拿回我的东西了，因为实在是过了太久了。不过这是一个好山洞哎，会找到很多东西的。OK， 然后我找到一粒铁了。在我进入深处之前呢，我应该烧掉这个铁，做出那个盾牌来先，不然我给骷髅人捏死啊！这下面肯定可以找到钻石的。哎，苦力怕你不要搞我先。OK。Oh my god！ 哦 ，Oh my god！ 我没有看到苦力怕在这个位置的。这难道也是乱马做的事情 ？Oh my god！ 那总而言之，有盾牌了，现在没有这么害怕了。哦哦，我掉下来了！哎呀，冷静，冷静啊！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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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一直打我！不要，不要！你知道我在害怕什么吗？我在害怕。我的话都还没说完呢，我就是想跟你们说，我害怕我没有血量了，因为我看不见我自己的血量，我知道我快要死了的。Oh my god, man！ 什么？哎呀，我拆掉我的床了。What？ No， 他给我在这边开始哦。糟糕了，糟糕了，糟糕了。OK。也不算那么糟糕，我记得我有拍照我家的坐标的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对，我有拍照，不用紧不用紧，各位，我可以回到去我的家的。这个一开始就翻车了，各位，真的是不好意思了。
真的是尴尬，我作为一个专业的麦矿玩家。OK， 各位，我回来了，重新做过石头的工具，重新的出发去山洞。My God, man， 我不知道为什么好像这么难，这应该是没有什么难度才对啊。就算说有一个乱马会杀死我，可是总体来说，它没有什么全新的怪物啊，这应该没有什么难度才对啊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一直死掉。难道一切都是乱马在作怪吗？哎，有狗狗哎 ，Hello， 你好哎，狗狗。很可惜，我身上就连一个骨头都没有，所以我真没办法了。因为天黑，所以我还是回家睡一觉先吧。晚上是不能出门的，在这一个世界里面。哎，我又回来这个山洞了，这一次我会更加的小心了。妈妈的呀，每次都死啊！来到这个山洞，难道这个山洞是被乱马诅咒了的 ？My God， 为什么这么多僵尸的 ？Come on， come on， man。OK， 站着不要动，我不想等下又跌去哪里了。OK， 那边有蜘蛛。Oh my God， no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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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OK， 走慢一点，不要太紧张。Come on， come on， 我没有盾牌，也没有装备，现在遇到骷髅人，我肯定死了。Come on， come on， 补血。Oh my god， 我没有路走了，不要再追了。求求你不要再追了。啊啊啊！折磨我，啊啊啊！为什么会变得这么难？快点给我一粒铁，我要做盾牌了。没有盾牌实在是太恐怖了，我跟你们讲。OK， 有铁了，终于找到一些铁了。Come on， 至少有一个盾牌都不一样了哦。我怎么觉得我在这个世界里面好像好可悲这样啊？直接是被虐了我。等下下去这边之后呢，我就会放那张床，把那个重生点放在这边。就万一我突然间死掉都好，我至少可以马上拿回我的东西，对不对？来了，铁镐子，谢谢。来爆炸吧！我有盾牌了，不用它了。OK， 把重生点放在这边，这样我就可以安心挖东西了。OK， 我又拿到一个效果了，力量四级的效果，就像上一集一样，他一直给我这些效果，然后他就会让我死掉的，他就喜欢这样子来耍我，给我一些舔头，一些好的效果，然后直接把我，我已经学会了，各位，没有那么容易再死的了，我猜测现在外面应该是天黑了的。等一下我就过去睡觉，让我挖掉这些铁。漂亮漂亮，大量的收获，大量的收获，OK， 睡觉。啊，我就知道外面是天黑了的。在山洞里面睡觉，他不会阻止我了吧？哈哈，有破绽，这个乱马先生果然还是有破绽的。Oh my god， hello， 现在我不怕你了喽。Oh my god， 发生什么事？刚刚我好像自己走了，我不知道。Oh my god， 糟糕！在这个时候，我拿不到我的剑出来了，我拿不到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又要死了，我又要死了，我能感觉到了，我不是跟你们开玩笑了，快点拿那把剑出来！走开了，死僵尸！不行，我要马上补血。Oh my god， 他那个时机来得太糟糕了，我真的无法想象哦，在我打末影龙的时候他这样子做。什么？什么 error？ 什么？你们看到那个文字了吗？什么鬼？你不要惹我啊！我跟你讲啊，你刚刚吓了我一跳的啊，不了啊。
果然没有那么顺利啊，各位。Come on, man， 走开啦！就所有的怪物都变得很麻烦了，因为我看不见自己的血量。我要先回去拿回我的床那些，然后把重生点放在下面那边。我要继续的往。重生点放在这边，然后我们在这边找东西先啊。这里开始应该有几率找到钻石的了，因为已经来到很低了。OK， 走开，走开，刚刚他让我身边着火的那个，我真的是第一次看见了。他还会做什么的？我真的很好奇哦。下一次他会不会直接在我头上倒水啊？漂亮，来到了这个山洞，我已经完全不缺铁了，各位。我现在要找钻石的了。到了目前也是蛮顺利啦，挖到了这么多东西，他都没有让我直接死掉。果然就好像评论告诉我的一样，他晚上才会让我直接死掉了是吗？所以我时不时会回来看看能不能睡觉哦。OK， 这附近我都挖光光了，我又要移动我这一张床了。我觉得最危险的时候哦，就是我移动这张床的时候哦，不要在我移动床的时候他杀死我，因为那样的话就完蛋了哦，我的东西就会拿不回来了。我要先看看下一个目的地，我要去哪里。这个山洞还是真的蛮深的，还可以继续的往下走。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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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这下面是那个坚守者的区域了，不能去了，实在是不能去了那边。OK， 放在这边。我现在甚至还要开始计算自己被打了多少下，因为看不到自己的血量。Oh my god！ No！ No！糟了糟了，这个中毒的蜘蛛，糟了，我不知道我的血量还有多少。不用紧不用紧不用紧，我的重生点就在这边罢了。我真的没有想过看不到自己的血量是这么大问题的。让我拿掉这个钻石先，谢谢。两粒钻石， Come on， 又被咬了又被咬了。 Oh my god， Come onCome on， 不要再打我了，让我想东西。你们真的是啊，看，不行啊，我被打了太多下了，要死了。应该是要死了的了。不要再打我了，够了，够了。You are so annoying。让我拆掉这个笼子，再不拆的话迟早都得死了。 OK， 拆了。我们要进去这边找那个箱子，看看能找到吗。 OK， 这边有岩浆，不要走这边，这边钻石吗？ Yes， 钻石。 Let's go， 三粒钻石了，我就可以做个稿子了。这边下面还有钻石的，这个位置不错啊，我要把床带过来这边。那个床已经离得有点远了，床放在这边，重生点在这边。现在我就安心下去这边找钻石那些了。下面有一个苦力趴，跳过来这边补血，然后放火把。哦，你在这边啊，我就好奇你去哪里了。
他给了我那个袭击事件的效果。OK， 又来了 error， 又来 error 了。这一次会发生什么？我准备好了。怎么？你们玩嘢啊？我同你讲啊。What？ 我广东话出来了啊。他讲 error， 可是没有事情发生。他刚刚这样子显示什么 error， 就让我身边着火了。OK， 所以我以为他这一次 error 也是会发生什么的。没有，没有发生事情啊，各位。哎呦，找到了钻石还是很少哦，我就那五粒钻石罢了。Come on man， 太少了。来了，钻石稿子。这个铁稿子可以扔掉了，因为已经要坏掉了。OK， 可以睡觉吗？我不能睡觉，因为附近有怪物。外面应该是天黑了，再不睡觉我就会死掉了。你们在做什么呢？Come on， 笨蛋跌下去了，笨蛋！这些路乱七八糟的，我跟你们讲，活该，他掉下去了。OK， 现在我可以睡觉了吧？OK， 还是不能睡觉，附近有怪物。哪里有怪物？他说是那一只僵尸吗？没有怪物了哎，他不让我睡觉哎。哎呀，僵尸你很笨的啦，你又在对面那边哦。侠。哎呀，哎呀，啊，差点给他推到我下去了，不要玩完了。OK， 现在可以睡觉了吧？你不要再告诉我还有怪物啊，没有怪物了的啊，还是不能睡。哦，上面有怪物，不要搞我啦 ！Come on， man， 你们一直来，我一直不能睡觉哎、欸。Come on， come on。还是不能睡。嗯，这滚蛋一直搞到我不能睡觉。现在可以了吧？还是不可以？我好像看到这边有一个古力帕，说不定是因为他，所以我不能睡觉。OK， 可以睡觉了，我也顺利睡觉了，这样我又不会给他杀死了吧？继续找钻石，还不能回家。OK， 有钻石，漂亮。Let's go， 这样才是的嘛。你又要来搞事了，骷髅人。谢谢。Yeah。哦，出铁块耶，漂亮。可是现在有一个问题了，各位，我没有火把了，而且来到这么深了也挖不到煤炭了，怎么办？没有火把，我实在是没有办法再前进的了。我，哎，什么鬼 ？Wait what？ What？ 他把我整个游戏关掉了。这就是病毒的力量吗？他杀不到我，他直接把我游戏关掉了。现在是怎样？我还能进回去吗 ？OK， 各位，我回到来游戏里面了，我并没有死，很好，他只是让我退出游戏罢了，很好很好。那么我想呢，我该收回去了，虽然是有点失望啦，找到了钻石太少了。但是没有火把了，我实在没有办法了。这张床我就不要拆，把那个重生点放在这边先。等到我回到家，我就把重生点放回在我的家咯。这个回家的路程呢，因为我没有带着床在身边嘛，所以随时可能会被他杀掉的。要快点赶回家了，各位。在这里死掉就太糟糕了。Oh my god！OK， 不用紧张。OK， 有水下来了。OK， 不用紧张了，我来到外面了。Oh my god！
呼，是有一点点吓人啊，那个沙子又掉下来什么的。这一次我终于顺利带到大量的资源回来了。呼，睡觉 ，yes， 成功了，重生点也回来了，这样的话就没有问题了。我要留这一粒钻石拿来做那个附魔台哦。然后也有大量青金石给我搞附魔了，漂亮。大量的铁，漂亮。你们看，呼，很多铁留在家备用的。我有17个骨头在身上，刚刚在我家附近看到一条狗狗的，我看看能不能找到它，我把它给养了吧，这样就没那么寂寞了我。哦，我看到你了，哎，你蛮奇怪的哦，你的同伴去哪里了，狗狗？好奇怪耶，就它一条狗狗罢了，没有同伴的吗你？你是孤独的狗狗吗？不用紧了，以后你不孤独了。来吧，跟我回家，给你换个颜色啊！嘿，真乖，哈哈，变成蓝色了。那你的名字就叫小莫吧。我看你刚刚在森林，应该也待了好几天了，非常的寂寞。小莫，你以后不用寂寞了，哈哈，因为有我在你身边了，我们去到哪里都要一起的了。虽然在这个世界，我没有办法跟你保证什么。因为我自己也是随时都会死掉的，但是你要坚强的活下去哦，知道了吗，小莫？好的，那么这个来自暗网的 Minecraft 第二集就到这了啦。这一集相比第一集是比较顺利一点点了，至少我是把那些资源带到回家了。不过我相信以后还会发生各种各样的诡异事情啦。在这一集我们是看到了我身边突然间着火，还有的就是一篇乱码之后我的游戏自动关掉了。我也蛮好奇以后还会发生什么的啦。那如果你有什么情报要分享给我的，关于这个 ERA422， 你都可以在评论下让我知道啦。好的，那么这个影片就到这了，千万不要忘记大大力的点个赞，点个订阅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吧，拜拜。